夏初不需要你的保护，离他远一点。你能一天二十四小时守在他身边吗？当我出现在他身边的时候，身在军营的你，又能为他做什么呢？试试看。 因为在他离开后的很长一段时间里，我只能通过药物的帮助才能入睡。失眠的那些夜晚，我给他发了很多的邮件，有骂他的，有求他的，他通通都没有回。虽然他没有回，但是那时候我的情况，我想他应该是了解的。所以这一次他回来，害怕我情绪有所波动，以防万一。 才让米谷留意我，结果正好发现了那瓶安眠药。相信我，梁慕泽，卓然不会伤害我，更没有理由针对你。这真的只是一个阴差阳错的意外。总之，这件事情我很抱歉。 因此，你生气甚至讨厌我，我都理解。但是我不能怀疑我的朋友，这是我待人接物的原则。只是朋友吗？梁木泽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八年的空白了，你确定你还了解他吗？嗯。还有啊，你几岁了？啊？离家出走这种事儿。 我小时候才用呢、啊，而且你不能怎么用总用，总用就不好使了。成年人的思维模式，打归打，闹归闹，但是不准不回家，懂吗？ 你不就是想让我在家帮你看着你表妹吗？对呀、啊。 不然身上没有枪，会议圆满结束，我已回局里。我的药就是卓然患者的，这肯定不是巧合，他一定有问题，把他盯紧了。怎么了？夏教授在做物理治疗，马上结束，唐林让我们等他一会儿。 梁警官，今天为什么去医学论坛、啊？怎么，你也要像那些警察一样再盘问我一次？我看你当时的反应像是做了充足的准备。这是教养，我必须保护一位受到暴徒袭击的女士。啊？那换了我的药是什么意思啊？保护谁？保护夏初啊？药药是我换的。 问你话呢，抱歉啊。哎，怎么回事、啊？ 夏初不需要你的保护，离他远一点。你能一天二十四小时守在他身边吗？当我出现在他身边的时候，身在军营的你，又能为他做什么呢？ 他是谁啊？怎么会提到夏初？他俩你认识吗？夏教授。他，贾良沃泽，是解放军特种部队的军官，一个不太善于控制自己情绪的粗人，似乎也是夏初的追求者之一。